来，看，现在请让糖果出来。我们让糖果出来吧，看你敢不敢出来，赶紧出来嘛！这里很好的，出来嘛！探出脑袋来了，一个陌生的地方。你赶紧去适应适应吧。冷不冷？哦，进去了以后，首先要观察一下啊，这到底是什么地方？啊，好，咱们再跟他去看一下我们。看一下他到底要去哪些地方。对，哇，他要床底耶！哇，糖果，这是干嘛？出来！实在进不去了。我出来了，出来了，哎，觉得里面没有什么地方好玩的，又出来了。去了，走，跟他走。哦，去厕所。逛完了书房，要去厕所了。厕所他可能要进去了。哦，又出来了，觉得里面没什么新鲜，对不对？啊，厨房。可爱喵。他觉得哎，要侦查过了，厨房到底怎么样的？他要看一下。哇，走西走走都行。再说那里也可以当做你的屋。你那块地方送给我。啊！不可以，你不可以跑上面去。不可以，不可以。可能去大房间。哟，还要钻床底吗？这里还是玩的这么空旷。好了，出来了，还要到什么地方去了呢？你要不要里面再去看一下？来，进去看看。每一间都要逛一圈。对对对，你得适应啊，以后要总得带你来这里的，这里非常好看。吗？来，跟他们去看一下。我，他是今天第一个来到，他今天新来这里的，我们等一下要给他铺一下猫砂盆。他就先拿起来，先放这儿。都是熟悉的味道，都是熟悉的味道。都是自己的。啊？好，我们给它倒上猫砂。可能倒一半够了，差不多了，差不多了，差不多了。啊，那差不多了。哎，那个铲子呢？铲子。好，铺平整。铺平整了以后，我们需要给它放上水和食物。水。好，等一下。糖果，吃的喝的。再摆上这2样，好了，完工。完了，糖果，你要去哪儿？你熟悉它环境也太快了。来吧，这里也给它开一下。